Hello，大家好，今天是10月27号，礼拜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比较有用的一个知识。污染呢有很多种，比如说大家知道的，比如说水污染，你比如说你把这个化学原料，或者说你把一些石油啊排到水里或者大海里去，然后造成了水污染水污染比较严重。然后土壤污染，你的粮食啊被这个种在这个被土壤被污染的土壤上面，然后你粮食也会受污染。然后还有大气污染，大家知道很多化工厂往这个空气里排一些废气然后导致你各种各样的疾病。然后还有固体污染，当然还有光污染我现在给大家讲的就是噪音污染。噪音污染就是说在生活中，然后你怎么去降低这个污染对你的这个影响今天都是干货啊。大家知道，任何就是高于65分贝的噪音呢，对人体都是很有影响的。如果你长期在高于65分贝的这种环境中生活的话，很容易就会造成这种高血压，还有一些不知名的一些疾病，比如说你会头晕然后甚至你会神经衰弱等等国际上的规定就是在噪音达到85分贝。超过85分贝的情况也是必须要戴这个防护措施，比如说你戴这种降噪音的耳机，或者说你戴耳塞。因为大于85分贝的时候，对人体的这个听力细胞会有这个永久性的，就是不可修复的这种损伤，然后它会造成各种各样的这种问题，比如说你会有你头晕耳鸣然后慢性的像高血压还有像可能会引起一些神经质的一些疾病如果儿童的话，可能会影响儿童的这个智力发育就是目前降噪音呢，它基本有两种途径。第一种就是主动性，主动性就是说你去降低这个噪音让它发的声音要小一点。第二种就是说像被动性，我今天给大家讲主要被动性，像我比如说我用这种耳塞这种降噪音耳塞，以及耳机以及用这种耳塞。这种是可变形的这种耳塞，还有一种像硅胶型，大家可以到拼多多或者淘宝上都可以看到很多阿里巴巴之类的其中第一个应用就是说在睡眠的时候，大家睡眠的时候，可能比如说你的伴侣或者你的爱人或者你的室友他在睡觉的时候会打呼噜或者说他们会吵等等，然后这个时候呢，会影响到你的睡眠质量。所以说我建议大家在睡眠的时候，你不方便戴这种耳机的话，所以你就戴这种耳塞，对你的这个睡眠质量会非常的有帮助。另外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方面，可能大家都忽略到，就是说，你自己可能认为你不打呼噜，或者你认为你自己打呼噜，你跟别人分开睡，你就没必要去做这个防护，其实是不对的。因为如果你自己打呼噜的话，你睡觉的时候，你的耳朵也是听得到的，你的耳朵一直在忍受这种噪音，虽然说这个噪音可能比较大，可能比较小所以说用这种耳塞你戴了之后也可以降低，就是说你自己可能打呼噜，然后对自己的这个睡眠造成了影响，或者说对你这个听力的这个细胞，然后造成了一些影响，这个非常重要。第二个就是自己在开车的时候，特别是你在开高速公路的时候，我的建议就是说，因为汽车的设计它是可以让你就是在车内听到外面的声音，然后你做出相应的一些判定比如说刹车加速等等我的经验是你是可以用耳塞的。在大多数的情况下，除非你的汽车，比如说你的汽车是新汽车，然后它那个密封性特别好，但是就是说我知道大家有很多，特别是比如说国外的有很多人就是他用的二手车，二手车大家知道就是那个汽车的门然后等等它的密封它并不是很好，因为它已经在老化，所以这个噪音会很大。我建议大家在开车，特别是开这种长途高速的时候不会有坏处，只会有帮助，因为它会更加的让你聚精会神然后你的注意力会更集中。然后大家知道，就是你如果坐长途汽车的话，长途汽车它
它的速度在国内的话可能可以达到100，在国外的差不多也在像欧洲啊，欧洲我们不说德国，德国可能有些地方它是不限速的，然后在100左右了一般啊，然后这个速度呢，大家知道就是很多客车，不管它是车内的就是人员的声音，包括就是车体的老化，它的密封老化，然后导致车内啊噪音特别高，再加上这个空气不流动，很多人就容易晕车，然后呕吐。我知道就是很多人就是他不愿意去，他不能去做这种长途汽车，因为就这些原因吧，可能他们可能还不知道，就是比如噪音呢，当然空气流动不好，呃，他们呢就是容易呕吐，要买那个什么晕车药吃，我感觉是没有必要的，大家可以试一下，下次用这种耳塞，然后在坐长途汽车的时候用一下，效果会非常好，嗯。然后就是火车，大家知道为什么就是在靠近火车道比较近的，或者说靠近这个轻轨或者地铁比较近的房子，它特别便宜，因为因为我不知道大家没看过有没有一个美剧，就是一家人在刚吃饭的时候，那个车过来，然后那房子马上就抖动抖动，因为靠近这个车道附近的话，它这个噪音会非常的大，我们不讲风水啊，风水它肯定会有一些影响，然后我们光从噪音这个方面来讲，它会对你这个睡眠呢，然后你的一个家庭生活会造成非常大的困扰，它不仅仅是你戴一个耳塞就能解决的问题啊，当然你戴了耳塞也会有很大的帮助。然后火车内部的话，我建议大家其实也需要戴耳塞啊，也需要戴耳塞。为什么？大家知道，就说像火车内部啊，它有几种噪音的这个传播途径，从比如说你这个车体和这个空气摩擦，然后它经过这个汽车的这个密封部位，然后进入到车里，然后已经像比如说像车体的一个它自身的一个震动各种各样的震动啊。第二个，比如说像车轨，然后铁轨啊跟这个车体然后接触，然后在高速运转的时候，它会导致车体然后进行一些内部的一些震动，然后也会有这种噪音的产生。像公交的话，我认为也是需要做这个带这个 SI，因为这个很多这个路有的时候它不平，然后那个车它需要刹车，然后停一个站，然后带人然后上去，还有像比如像欧洲啊，或者说一些这个基础设施比较差的地方，就路比较差的地方，那个路上都是小石子，那个车子过去都是咯楞咯楞咯楞，那个声音特别大。下面讲一下像飞机，因为我坐飞机比较多，我建议坐飞机的时候，如果可以的话，你还是戴这种耳塞，这种效果会比较好一点。但如果你要睡觉的话，我建议你戴这种耳塞啊。还有我给大家建议就是两点，第一个，你靠近飞机这个窗户的这个地方啊，它这个噪音会比这个靠走道以及中间的这个噪音要略微大一点，因为它这个大家知道这些飞机就是我们坐的一般，但是你要有钱的话啊，你有私人飞机的话那是不一样的一般的我们这种商用飞机的话，它是它的这个靠窗户这个玻璃这个厚度啊。或者说它的玻璃层数没有这个私人飞机然后做得好，所以它的噪音比较大。另外就是靠近飞机的尾部的话，它的噪音会比较大。所以说，如果大家可以选择的话，就是尽量往前去选择坐飞机啊。如果大家坐游轮的话，特别像什么维京啊，什么等等这些北欧的这些乱七八糟所有的这些游轮呢，当然我没有坐过，就是超级豪华的这种房间呢，没有选这种房间呢，我选的也是一般的这种，还是比较中等的这种房间。
但是我要给大家就是强烈提示的话，就是说你一定要用这种 SI，你一定要带这种 SI 啊，你如果不带 SI 吧，你会非常的后悔。我的经验就是说，那个船在行驶，特别是在它这个起航的时候，那个噪音特别大。在整个这个航行的过程中，那个噪音也不小。当然我没有去用去量啊，所以那个叫什么噪音测量仪去量，但是我非常的就是难以入睡。所以我当时就是大家看一下这个叫 Circus 这个品牌啊。这个就是我当时坐那个维京线去瑞典的斯德哥尔摩，然后我下了船我就去买的啊。对，还有其他的当然了，就是如果有些不可避免的情况，比如说大家年轻人他可能比较喜欢去夜总会去蹦迪啊，这个时候我建议就是说在不必要的时候，你还是需要带一下耳塞的啊。当然你要尽量降低，就是在这种强大的噪音的情况下，这种拘留的时间，其他的我们不讲，就是像那个，比如说你去射击啊，那肯定会要带，然后你还有一些演奏会啊，有一些演奏音乐的时候，特别是像你自己去演奏音乐，那个声音特别大的，我相信大家都比较专业，这个就不用再提。工作的时候嘛，一定要去带就是如果你的噪音呢比较大的时候，还有一个就是大家可能一般人用的就是普通的吹风机啊，这个吹风机在吹头发的时候，那个噪音呢特别大。大家不要小看，比如说你在吹个2分钟或者3分钟的时候，这个噪音你就忍算了。其实我是建议大家可以用这种 SI，用这种 SI 把耳朵塞好，然后再去吹，这个会对大家很有帮助。好的，今天的节目就做到这里谢谢大家，